在北京上空踩下大脚印，在鸟巢种出迎客松，征集50对情侣，点燃塞纳河畔，把 C 罗和梅西送上多哈的天空，连奥斯卡金像奖导演都来为他拍片。他就是全世界最会玩火的男人蔡国强。他的作品时刻都在用东方的火药魔法惊艳世界，其中最惊艳的是穷尽他21年一直想放给奶奶看的天梯。但光寻找合适的燃放地就一波三折。1994年，英国巴斯被当地的恶劣天气痛打；2001年，上海 APEC 因安保问题被驳回；2012年，洛杉矶燃放许可证被临时吊销。接连的碰壁让蔡国强倍感挫败。可此时奶奶已近100岁高龄，还没亲眼看过孙子的烟花。天梯的舞台在哪里？还有那么重要吗？他马不停蹄回到故乡，秘密筹备半个月后，火光闪烁，穿透蓝空，500米的天梯迎着黎明的曙光节节燃起，燃烧着蔡国强21年的心血，也燃烧着他对奶奶深深的爱。此时年近花甲的蔡国强笑得像个渴望嘉奖的孩子。有看到无？老妈，你看到无？啊？连水拿砍难哦。天梯终会灭，但有了圆满的结局。1个月后，奶奶顺着天梯去了天国，烟花易逝，但情谊永恒。天梯尽头是想见的人，愿看到这条视频的你，现在已经和想见的人团聚。祝春节快乐，新年顺遂。